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湘西老牛，在老挝。今天跟本地小哥我们一起上山去采蜜，现在带大家去感受一下。玉山杨蜜。我们现在在寨子里面，跟本地小哥一起准备出发。那肯定现场走，现场我走现场。我这10秒我先给你们传来的，你们要珍惜啊！这是他们的武器，专门打小动物的。我朋友在试他们的鸟枪。哈哈！来，同样。等下，现在没得用，注意点，还没去。别树它。看一下这个树洞里面有没有？有啊，外面有蜜蜂。哦呦，这3个能走噻？那个长的对。走的时候再把桌子换进去。看到没有？在里面。哦，来面家。一会儿要帮他回收。干净的。看这个是。这一窝红蜜不太多，产量不多，是一个小的窝。你要跟他对。这可以直接吃。哎呦！快点，这个。哇，好大一根红木啊！是不是在那个洞里面？你拿不来了。是不是在这个里面？你啊，我们发现了一个，看一下。我们现在把那个，我们现在清场了，准备拿蜂蜜。对，把周围的环境清理一下，然后就在这个大树的树干里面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周围的竹子砍掉，清一下场，准备把这个蜂蜜拿出来。这个就是先点火了过后，用这个烟把这个蜂子啊先熏跑了就才可以拿，不然的话，那个你不烟熏直接拿不能拿，它会蛰你的。现在我们用烟熏器。你看，这是一个大树，先我们用这个烟把这个蜂子用烟熏掉跑了过后，因为它这个巢在它是住在这树洞里面的，必须要把这棵树从中间隔2节给隔掉，才能拿出来。你说这个野生蜂蜜真的是来之不易。真正的老挝野生蜂蜜，这就是树洞蜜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树已经锯开了，锯开了过后发现了这个蜂巢。你看，真正的老挝野生蜂蜜就是这样来的啊！来，我帮你，随你，来，快找。这就是真正的老挝野生蜂蜜啊！我们已经取得了啊！终于挖出来了！欢迎大家来看啊，来吃啊！嚟，我到啲細個，咪啦個，細丁咩？細丁咧溝個
靠灯呢。我们又把它还原原来的位置，它以后它又会有蜜出来。收工，考虑回家。哎呦，可以效果好。结果好，特别是我刚跟他们拍到那一下，他刚把那指出来，我那一搬红一从那个红子从嘣这样冒出来，就看到了红彤彤的那个红潮，那个感觉好舒服。好的，今天蜂蜜的视频就拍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现在下山收兵回营，谢谢。